有客户说他家空调制热效果不好，肯定是缺氟了，所以说叫我去给他加一下。其实像这种情况不一定，我们去看看再说。这个就这个空调是吧？对，这个空调是个30的。对，你开一下我看看就。啊，开了。这个热度不热，不怎么热是吧？对，900年呀。哦。这个里面外机在哪里？就在这个的，就在这下面。对。哦，在这边。就在这里。听这个声音好像启动了。我说这个空调外机好像启动了。启动对。手放上去，制的不是很热是吧？哦，风是有的。但是刚刚一打开就有风，也不大对啊。正常的空调打开了过后，停1-2分是吧？对，正常的要等3-5分钟过后才会有风的。对对。现在一打开风就有了，不大对。说明有点问题。看看这个外机。都是站着的啊。现在这个热风好像有一点点。就是半年呀。不怎么热啊。晚上起来以后达到16度、17度，达到。我们有个小孩，知道吧？所以要会粘。我现在就不够热了。对的。我这个蒸发器好像也不是很热。现在开的是直热30度啊。对。直接关掉。我们现在把这个壳子直接拆开啊，像这个一般呢都是温控有问题，这个问题比较多啊。插头拔掉，脚有点坏。打开了，里面就这样子的啊。这个电脑板部位已经拆开了，像这边有2个温度传感器，这个铜管上面有一个，这个上面有一个，这个就是感知室内温度的，这个就是感知这个铜管的温度的。像这个铜管的温度检测不准确，这个温度传感器坏掉了啊，就会引起这个问题。这个故障特别多，所以说这个插头我已经拔下来了，一个代表这个，一个代表这个。我们来测量一下它的主值是多少，直接拿下来测量。现在用望表电阻档来测量啊。这边是一个感温，7000欧。再来测量一下这个管温，3500欧，那说明这个主值偏小了。正常的应该跟这个主值差不多啊，达到7点多欧，所以说就是它损坏了。现在我们找一个5000欧的，这个一般的是主值最小的了啊，测量一下。你们看，现在有8000欧左右，说明这个就是可以的，就把这个换上去。这个线不分正负极，随便接，直接装好试一下，然后插电。开机，现在好像没有风出来了，而且这个灯在闪，这就正常了，看到吧？对，最起码到3分钟以后。对，3分钟以后，而且这个灯在闪，才预热。外机已经工作，听到风扇在转啊，说明在预热状态。制热就是这样的，先打开过后，内机没有风，外机先转，先预热。当里面热了，那个旁边的管温检测到了，这个热风才会吹出来啊。好，基本上没什么问题了啊。开了大概几分钟了啊，现在这个风吹出来就很热了，是不是吧？对。好，那就这样了啊。等会儿把这个壳子全部装好，这个空调就可以了。